怀孕初期见红啊，有可能是流产先兆，或者是宫外孕。不过从彩超上来看呢，目前还是比较稳定，问题不会太大。还有你啊，这个准爸爸，多陪陪孕妇，多关心多照顾她，孩子才会健康的。你看，医生都这么说了，以后你应酬别应酬得太晚，多花点时间陪陪我嘛。谢谢医生。还有啊，我注意到你曾经有过流产史，要特别当心啊。好了，你们去门诊交费吧。好，谢谢医生。妈，来来来，你来的正好。哎，比比看，哇，真好看，真好看，合适，很好。谢谢妈。爱死你了，妈妈。这辈子啊都不许再生病了。等你老了呢，还要为我的宝宝打毛衣呢。坐一会儿，快。妈，最近天气挺干燥的，我给你买了2支擦手油，放这儿来。哎呀，以我女儿的这个条件，应该多谈几次恋爱，多做做比较。哎，南新会那个冯阿姨特别喜欢你，她老是让我带你去她那个美容中心做水疗。她儿子啊是个美容博士。我不去。你就不能多做做选择吗？我从5岁起就选定了谢创，不用再比较了。妈，这些款式好漂亮。是吗？那你就选吧，随便哪个妈都可以给你织。这些小婴儿的毛衣好可爱。对了，妈，这件您什么时候织完？我想要一件小婴儿的。你跟谢创是不是？哎呦，不是啦，我怎么可能未婚先生子啊？我是想让你织一件给来雪的孩子。对不起啊，妈，我没有顾及到你的感受。没事儿，我没有生气。乔家接受他，我就接受他。我只是没有想到我女儿对他这么好。怎么说，在美国的时候，我们都曾经是朋友。现在他妈妈昏迷了，他和他的孩子都没有我这么好的福气，还有爱他的人给他织毛衣。我跟谢创都觉得他挺可怜的。宝贝，妈妈的女儿又漂亮又善良。好啊，那你选一个，妈妈织好了就让你给她送去。还不知道是男孩还是女孩，就要这个吧。这个啊，好吧，那这个订单我就接了。耶！看我干嘛？想出来对吧？哼，想的太多了，多余。华姐，等会儿干嘛去啊？我们去唱歌吧。婉清学了几首新歌，她想唱给我们听。是啊，我不去了，你们去吧。吃饭，我刚吃过盒饭啊。那逛街。哎，你们2个没有节目就不要来烦我了，我真的有很多事情要做。有节目去我哥的酒吧。好啊。我跟你说吧，他绝对不会吃的。奇怪了，我明明是精心做了这个超级大餐，为什么丢丢他却不喜欢吃呢？没有理由啊。你不会是想害他吧？我告诉你啊，丢丢可是很聪明的，也不是你想害就能害得了的。我怎么会害他呢？我是给他做了一个美食，配出来就是为了让他吃了之后会变出很多的肌肉，那时候再来保护你嘛。你这还不是害他呀？你让他做他自己好了呀。这不对呀，明明做那么好吃，怎么会不喜欢吃呢？哎，这很好吃啊！
我觉得我可以把它写在这个最新的那个菜谱里面去，我把它记下来。你不信，你也可以试试。真的假的呀？真的，真的很好吃啊！夏晚阳，你骗我！哎，好啊，我看错你了，原来你的老师都是装出来的。哦不，我是真的老师，只是刚才突然间不知道怎么变得聪明了，我也被我的聪明给骗到了。哎，你试试，真的很好吃的。来，你试试，再试试，来呀，吃啊，再试试嘛啊，来吃啊。好久没这么轻松了，今晚的夜色真漂亮。你说，人争来争去是为什么呢？你说这样每天争个你死我活的，到最后有什么意义？还不如像现在这样，吹吹海风，感受一下生活，多好啊！你说呢？你干嘛呀？干嘛踩我的脚印？走啊，继续走啊，别理我。别玩了，我们说说话。来，哎呀，好吧，你继续说吧。你刚刚干嘛一直踩着我的脚印走啊？我是想按照你的脚印，然后走过你走过的路，看看你是怎么变成今天的夏晚晴的。今天的夏晚晴怎么了？今天的夏晚晴呢？面对过去伤害过自己的人，你竟然可以用爱去关怀。我真的不明白你怎么做到这一点的。其实你也可以做到啊，你不是对大部分人已经做到了吗？只是在你心里一直有一个结，你不肯打开而已。是什么结啊？你知道我在说什么？我跟乔继云那个问题也不是一天半天就能解决的。那你就打算一辈子都不解决了？我准备用一辈子的时间来告诉你我怎么解决。我要踩着你的脚印，一步一步，来，白头到老。白头到老。过来，等一会儿啊，我把这个东西扔到那边去，你给我找回来，去啊！杯子写好了，放哪儿啊？哦，那边，跟我来。啊。哎呀，真是没办法。丢丢，丢丢！嘿，哎，万阳，万阳，万阳！放心吧，我会把丢丢给找回来的。丢丢，你没事，太好了。丢丢，婉阳呢？你知道婉阳去哪儿了吗？丢丢，你告诉我婉阳去哪儿了？你告诉我呀！丢丢，婉阳，婉阳，你回来呀！你快点回来，婉阳，婉阳，婉阳。刚才我裤子被缠了，真是费了我不少功夫才松开啊。不过你放心吧，你别忘了，我是潜水教练嘛。哎，万华，
你怎么了？啊？婉阳，你真的没事吗？你摸摸，我真的没事。我妈给我算过命的，她都说我的命很硬，打不死的。你放心好了。婉阳，你答应我，以后不管是丢丢掉到水里，还是我掉到水里，你都不可以去救我们。你一定要保护好自己的安全。不是我性格太强，逼走男朋友的。家里面照片上的那个他，是潜水教练。有一次我们一起去潜水，结果发生意外，他很久很久都没有上来，结果我的心就留在海底，一直陪着他。我经常梦见他跟我说那句话，他说：“你等我，我马上就回来。”万华，你放心，我不会像他那样消失的。你也玩这个？钻石级了。蛋白质粉。婉晴姐，虽然你比我大几岁，但也不至于现在就需要这个吧？我这是给阿姨还有你奶奶看的。你哥最近很忙嘛，没什么时间回家看看他们，所以我就看网上能不能给他们买点营养品，尽孝心嘛。你呀，真是越来越像我们家人了。我哥要是知道了，一定很欣慰的。人家这是做好事不留名。今天也真是，太阳打西边出来了。婉晴姐，你再给万华姐打个电话吧，她怎么还不来啊？刚才打过了，关机。那我们先开会吧，第一项议程直接跳过了。好吧，那就跳过吧。嗨，不能跳过，天塌下来我都会来开会的。走吧。华姐，穿成这样是想去哪儿？开会啊。哦。喂，老公，你什么时候回来呀？都快10点了。我还在加班呢。都这么晚了，还在加班？好吧，那不打扰你了。喂，我是想要确定你是否真的在办公室。你什么时候回来啊？我还在加班呢。你要加班到什么时候？不知道呢。秘书还在吗？他已经下班了。你要是不信的话，你可以每个分机都打过去。哎，你干嘛对我发脾气啊？人家是关心你呢。好了好了，我拿工作回家做吧。好吧，那我在家里等你。喂，老公，你在哪儿呢？怎么了？我后来想一想，我还是不烦你了。如果你还在公司，那你就专心工作吧。哎呦，太太，哎呀，
你做事情可不可以不毛毛躁躁的？急什么呀？急着去投胎啊？太太，我看见先生了。先生，在哪儿？先生他在大门外的车里呢。都回家了，为什么要睡在车里啊？我停车以后太累了，不知不觉就睡着了。你去撒谎吧你！躲在车里给别的女人打电话是不是？是哪个女人啊？什么女人啊？是不是夏婉婷啊？啊！你无端端把她扯进来干嘛？她跟乔金帆如胶似漆，好着呢。莫凌天，我一心一意为了这个家，你是怎么对待我的？有什么问题回家再说吧。你别走！是不是因为我怀孕，所以你就跑去找夏婉婷？你给我说清楚，说清楚！不要闹了！我再跟你说一遍，昨天我回来的时候的确太累了，在车上睡着了。你不信我也没办法。哎呦，看你们俩高兴的，有什么好事啊？说出来让大家一起高兴高兴。爸，你有什么高兴的事情说来听听，让我们大家也高兴高兴。只要你们俩有出息，我就高兴了。喂。对，我知道。哎，婉晴啊，你哥哥是不是在谈恋爱？不知道。啊，对了，你和乔金帆现在发展怎么样？挺好的。他最近不错嘛，啊？又上电视又上杂志的，风云人物啊。这未来的女婿啊，我没看错。是啊，你要是嫁给莫凌天，有这么风光吗？啊？我们女儿运气好。我就说这个莫凌天啊，他迟早会遭到报应的。现在报应来了。怎么了？他不是挺好的吗？双喜临门，风生水起的。什么风生水起啊？都要熄火了。高智能项目现在出问题了。出什么问题了？你没听乔金帆说过？乔氏仗着自己有国际背景，以为这个高智能项目啊，只要和国际资金和技术接上轨啊，就可以算大功告成了。哼，哪那么简单呢？那引进国外的技术到中国来，那问题多了去了。现在好了，项目叫停了，人员资金就卡在那个地方。哼，乔继云要家大业大耗得起，我看他可以耗到什么时候？这么说，骑虎难下了。这穆凌天啊，以为靠这个项目就可以一飞冲天了。哼，没想到这个乔继云做了大半辈子生意了，这次啊，啪，终于踩到地雷了。哼，哎呀，他以为搞国际那一套那么简单呐。没有我们这些当地人帮衬他，哼，他想搞出个什么名堂来，难。我说，不管怎么样，过去凌天跟我们还是有交情的嘛，你能帮他就帮帮他啊，反正也是举手之劳的事。我帮他，你还记得对他有情？他一点旧他都不念，我帮他干什么？我干嘛帮这个白眼狼啊？他不念是他的事儿，你要帮帮他，留一条后路嘛，对吧？再说了，他也是这个项目的左右手，你帮了他，也就等于说是帮了金帆了。哼，他如果来找我的话，我倒可以考虑考虑，我怕他没这个造化。
这条好看吗？这个颜色都差不多吧？不能差不多，你是我的男人，一定是最好的。我决定了，就要这条。好吧，听你的吧。喂，早上好。这么早打给你，没有打扰你吧？啊，没事儿。你有事吗？是这样的，我听说最近的项目有点问题，我想我爸可以帮到你。他之前一直喜欢一块紫玉，但是没来得及去买呢。我等一下可以把紫玉的地址发给你，你去买了送给他，然后我想他会帮你的。我知道了，谢谢你打电话来。今天这个会议呢，就是我跟林天去香港之前的最后一个会议。乔继云的人跟夏正朗的人都不一定给我们什么有用的意见，所以啊，我们做什么、想什么、有什么举动，都要不动声色，好吧？放心吧，我知道该怎么做。好，那我们准备一下。怎么了？有问题啊？刚刚来雪打电话给我，说他有点不舒服，我想先回去。这样啊，那你先走吧，没事的。回头我让阿创整理一份今天的会议记录给你看。那我先走了。喂。喂，下班了吗？差不多了，今天不用加班。哦，哇，下雨了。下雨了吗？我都没注意。好啊，你要来接我吗？我也想去接你啊，可我的会没有开完，那怎么办啊？哦，那没关系，我可以搭万华姐的顺风车。他开车行不行啊？真的没关系，你就好好工作吧。那好吧，那你要小心点啊，到家以后打给我。好的。哎，华姐呢？你哥刚接她下班了，你们没一起走？那我先走啦。拜拜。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我刚好在附近办事，经过这里看到你了。我还以为是乔金帆呢。别站着了，上车吧。不用了，我自己打车就可以了。我都来了，让我送你吧。这是你喜欢的 CD， 我一直留在车上。我上次跟你说的那块紫玉，你买了吗？哦，我给忘了，对不起，我改天就去。谢谢你啊，费了这么大心思。我只是希望你跟金帆的项目能够顺利进行下去。你还是这么善良，很难再找到像你这么好的女孩了。
这是哪儿啊？我只想跟你多待一会儿。万晴，你在我心里，我一直都没有放下。经历了这么多事情，我才明白，我最爱的人是你。让我们重新开始吧。莫凌天，今天这些话我就当你没说过，就当没见过你。我终于明白了，这一切都是来雪的手段。我当初不应该不听你的解释，以前都是我的错，我错过一次，绝对不能再错第二次。只要你给我这个机会。你快点回家吧，来雪等着你呢。如果我和来雪离婚，你会不会给我这个机会，让我们重新开始？你不要再伤害任何人了。只要你一天不是乔太太，我就还有机会。啊，怎么样？我好送你到家没？还堵在路上。你还在开会吗？今天这个会开得我头昏脑胀，有10分钟休息，出来透透气。想听听你的声音啊。哎呦，好了，你现在快点回去开会吧。哎呀，就让我偷个懒，天又不会塌下来。凌天都回家陪来雪去了，我也想多陪你一下嘛，不行吗？哎，好了好了，不跟你说了，你回家以后给我发个短信吧，想你。哎，婉晴，婉晴，你没有想我吗？我说过我已经不爱你了。那你为什么要帮我？我是为了帮这个项目，我是为了帮乔金帆。我不信。打得好。如果你愿意的话，以后可以天天这么打我。你不用害怕，我不会对你怎么样。只要你在我身边，没有任何人可以欺负你。莫凌天，你看清楚了，我已经是乔金帆的人了。从我戴上这个戒指的时候，我就是来雪的丈夫。我把它摘下来的时候，我们就什么都不是了。什么都没了。婉晴，你跟我在一起的时候，你从来没有像今天这样的发火。你今天这么懂我，说明你心里还有我。如果你心里没有我的话，那你刚才为什么不告诉金帆我们在一起呢？你对他只有感恩，没有感情。你真的以为乔金帆会为了你不再风流吗？我在乔氏工作，比谁都清楚。乔氏所有的女秘书都跟乔金帆有一腿。还有那个 KTV 女孩，根本就是乔金帆自己带回家的。他对你只是一时的兴趣。莫凌天，请你不要再诋毁我的未婚夫了。婉晴，乔金帆不可能是你的丈夫，你也不可能进乔家的。乔老太太挺你，那是因为她想利用你，激发金帆回乔氏工作。如果金帆在乔氏工作一切顺利的话，那么你也就没什么利用价值了。你不过是乔老太太的一颗棋子。好，就算乔老太太挺你，接受了你，那么你过得了乔继云这一关吗？他连跟你谈话的兴趣都没有。他怎么可能让你当他的儿媳妇儿？乔继云早就知道夏正朗对乔氏虎视眈眈，所以你只不过是你爸的一颗棋子而已。婉晴，在这个世上，我对你才是最真心的，只有我才是你最亲的人。婉晴，我爱你。以前的一切都是我的错，我不应该听来雪的话。我希望你能够回到我的身边，让我们重新开始。我会用尽我的一生
去补偿你。我真的很爱你。莫凌天，你背着一个怀着你孩子的女人，跟另外一个女人说这些，你不觉得自己可耻吗？喂，回家了。怎么了？没事啊，就想听听你的声音。没事，没事会哭成这样。你在哪里啊？我去接你。不用了，我没事儿。你不是在开会吗？我刚刚才开完会。你告诉我你在哪里，我去接你。不用了，你真的不用来接我。明天不是还要出差吗？你快早点回去吧。喂，喂，喂。这么多年来，你的手艺还是没有改变啊。纪云啊，哎呀，哎，你跟你爸呀一模一样，成天没个正形。我看是你老想着他吧，连我的声音都分不出来。净瞎说，我怎么会分不清你的声音呢？哼，有事儿吗？我刚跟奶奶还有明娇聊完天，就赶紧过来跟我最亲爱的人聊聊天，这样不行吗？哎呀，有什么可聊的？你还是多去跟你爸爸聊聊啊。跟他才没什么好聊的。金帆啊，自从你替了萧征的位置以后，你爸一直担心你做的不好，他在背后啊跟你打通了不少关系。你看你爸就是这样，刀子嘴豆腐心，其实他是最疼你的，啊。行了，别聊他了。你织的什么？织给谁的？啊，我想给来雪的孩子织个小披风。你叫人帮他买就好了，你自己织，你看，老费神了。不管怎么样，来雪还是你半个妹妹嘛。她的丈夫莫凌天又是你得力的助手，我是不是应该对他们好点啊？再说，来雪的妈妈又……哎呀，总应该有个姥姥给孩子织个什么。我知道我妈大方，我就是怕你太累了。我不累，不找点事情做，日子怎么过？啊，我的毛衣的订单啊都排长队了。你看啊，你爸爸一件，奶奶一件，明娇也要一件。哦，对了，我应该再送给婉晴一件。没了，还有呢？还有，啊，来雪呀。我说我呀。你呀，少不了你。你的应该由婉晴来织，这样某些人是不是就穿着更温暖呢？那也是啊，好主意。好，我让他有空的时候呢，就过来跟你学习，还可以帮你负责刚刚那些人的所有毛衣。嗯？哎，不要啊，人家从小娇生惯养的，现在哪有女孩子懂得织毛衣呀？哦，你要让人家给咱们全家人织。你不是欺负人吗？你别老帮着他说话，我是给他一个机会，给他的未来家族成员一个好印象。好了，就这么说定了，让他一有空就过来，然后呢，可以陪你多聊聊天，哦，让他照顾你，我就会更放心一些了，好吧？我马上让人准备一间客房，让他明天就搬过来吧。哎，就这样了。啊，啊，我终于听明白了，
你说到主题了是吧？啊，原来你这个总裁忙得谈恋爱都没有时间，怕女朋友跑了，想让妈妈帮你监管着。什么呀？他会跑？他跑去哪儿啊？我是让他早点熟悉我的3宫6院，多陪陪你啊。行了，我的小皇帝，这个事情啊，得过你老爸那关。哎呀，你爸爸好像跟这个婉晴就是没有缘分。哎，不过，你要是立了功，打了胜仗，也许什么事情都好谈了。哎，金帆，有没有空啊？聊几句。你明天几点飞机啊？12点。我跟你说，去了那边，说些口头承诺可以，但是要记住，合同不能随便乱签。我会叫乔氏香港那边的律师跟你一同去。不需要了。对人不对事，是做大事的男人应有的态度。海外市场是归你爸我管的。你接手萧征的国内民用住宅业务，也没好好研究，你一上任就碰我海外的地头。我还要向全行说，是我扛你的。内地人去香港置业是未来趋势，我只是为了乔氏未来的民用住宅开路。如果这次香港军澳那块地皮拿下，我们乔氏就连中3元。生意成功与否，不是靠想象出来的。我刚才仔细看了，彭天京那边给你的方案还有很多漏洞。放心吧，我会把计算机带过去，慢慢的算清每一个漏洞的。做生意算得通利益数据，但是算不通心谋，骄兵必败。啊，好了，纪云，金帆知道了，不要马上签合同就行了。不跟你说了，我还要跟婉晴打电话呢。你如今要专心创业，就不该浪费精神在没结果的感情上。谁说是没有结果的感情？哦，乔纪云，我准备让婉晴搬过来，陪陪妈。哎呀，这个事儿也只是说说，明天再决定吧。什么说说啊？我认真的。那我就认真告诉你，你休想跟夏正朗的女儿在我乔家同居。婉晴是我的未婚妻，她以后就是乔家的人，来乔家是天经地义的事。还有，我妈一辈子都没有亲人照顾，我让她未来儿媳妇过来陪陪她，跟你没有关系。你不用多说了。总之这件事情，我说了算。喂，嫂子，没打扰你休息吗？我是赵浩。别废话，说吧。这样，明天我陪金帆去香港谈个大事儿，顺道呢，我想去到澳门看一下我的豪宅，估计得1000多万的大地。我也不是金矿，我没那么多钱。那没关系，要不然我给金帆打个电话，不，纪云吧，就这么着了。谢赵浩。凤仪，是我。燕归跟我说，纪云每天给你换花，这个屋子还真像花房。来，凤仪。你是用什么办法，让乔纪云如此的死心塌地呀？我跟你争了20年，我这还是头一次那么的
羡慕你，我该跟你说对不起吗？可是为什么我要说对不起呢？或者说，我跟你说个对不起，我就能倾诉那天你追着我问的问题。今天我告诉你，我为什么咬着牙装疯卖傻20年。想要对你说，看天空。